刚才看新闻报道说，美国摧毁了一艘委内瑞拉的船，还有就是委内瑞拉和圭亚那的边境发生一些冲突。这里面呢，突然有一个问题就出来了：美国会不会打委内瑞拉呢？我看网上很多人都这么问，我看有些人认为会打的，我认为这个概率不大我说的打是美国登陆去打委内瑞拉，而不是说向他发几枚导弹这种的。我认为登陆的可能性几乎为零，不太可能。为什么说美国不会打他呢？对不对？美国不打他，那美国这么干，他的目的又是什么呢？那这是两个问题。我们首先来说，美国为什么不太可能会打他？首先呢，就是美国打他为什么呢？他没有什么价值。虽然这个地方反美，对不对？委内瑞拉这个政权呢，既亲俄又亲东大，这个确实对美国来说是一颗毒瘤。但是要真打他，那还是值得商榷的。就是委内瑞拉其实没有那么大的经济价值打他。虽然说委内瑞拉的石油储量世界第一，纸面上的数据还是不错的，但是我们要知道，自从马杜罗接手以后，委内瑞拉就立刻穷起来了。很多人可能认为委内瑞拉的穷是因为美国的制裁，但是我们也知道，在查韦斯时代，他也是被制裁的，但是呢，他没有那么穷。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呢？是因为委内瑞拉那些就是经济价值比较高的石油资源被开采的没了，剩下的这些呢，其实经济价值不高，石油的品质也不好，开采难度比较大。如果说它真的是它的石油经济价值非常的高，就是美国再怎么制裁它都不会混成这个鬼样子的它可以通过很多的手段把它给卖出去，对不对？通过走私啦，各种手段，对不对？但是现在的问题就是，它这玩意儿经济价值没有那么高，没有什么人愿意碰它这玩意儿所以它就混得那么穷嘛，对不对？所以很多人说美国就是为石油，对不对？军工复合体石油，这说不过去的再说了，就是美国就这么不长脑子，有石油就一定能不赔本吗？打仗？那伊拉克的石油不丰富吗？在海湾地区，那真是恨不得拿个铁锹挖两铁锹的就冒油，那种地方，那不最终还是灰溜溜的走了吗？对不对？那并不是说这儿有石油，就一定值得美国打这个是不对的再一个就是美国的这种教训太过于深刻了，就是占领一个国家对美国来说，那真是避之不及的大坑。因为美国就是占领一个国家，这种战争短短几十年的历史给他的印象太过于深刻了，基本上那都是损失惨重，给自己造成了很大的伤害的。你像阿富汗，你像伊拉克，对不对？那真是美国记忆深刻的，他这辈子他也不可能忘掉你像委内瑞拉3000万的人口都是穷鬼，如果说美国真的把它占领了，委内瑞拉人来说求之不得的事情。你不要看这2天马杜罗好像又喊又什么的，委内瑞拉的老百姓好像也挺来劲的。如果说美国真的把它给占领了，你放心，委内瑞拉的老百姓求之不得，真正的可以光明正大的去美国了，对不对？现在美国最头疼的是什么呀？就是非法移民嘛。这非法移民主流就是委内瑞拉人，因为委内瑞拉人穷的在本国活不下去了，都跑美国去了嘛，对不对？这是美国最头疼的事情。如果说美国真的把它占领了，这些人光明正大的跑美国去了，3000万的穷鬼，多大的负担呀！所以美国根本就不会要他的根本就不可能打他，这就是一个坑，对不对？谁碰他谁是坑。你别看马杜罗在这儿执政的时候，你可以不关心他什么人权了什么的，你可以指责他，但是真的让你接手了，那就是你的烂摊子了。所以说这个是不能碰的。再一个就是美国那种巅峰期已经过了，巅峰期的时候，美国随随便便打一场战争对他来说影响不大，但是现在的美国就是打一场战争没有那么随便了。
今天的美国不会轻启战端的，因为战争对一个国家的影响还是很大的，就是美国那种巅峰期已经过去了，所以他不可能打的啊。那么美国到底要干什么呢？对不对？他围着人家，还把那一艘船给摧毁了。我认为美国的这个理由很扯，说这个艘船是运毒品的，好像那毒贩那么不要命，那美国的枪都顶到脑门上了，还大张旗鼓的运毒品，真是要钱不要命了。这个我觉得这个理由很牵强。我觉得美国把这艘船摧毁的一个主要的目的，就告诉这些船轻易的不要到委内瑞拉来了，来了有风险，那这些船再想去委内瑞拉，那就得三思而后行。我觉得起到这个作用还是比较大的吧，实际上的一种封锁吧，我认为。运毒品，我觉得这个理由太过于牵强，哪有那么不要命的，对不对？他本来就是来打击毒品的，他名义上就是来打击毒品的，你还堂而皇之的往美国运毒品，好家伙，那不弄死你，弄死谁呀？那美国到底目的是什么呢？真正的目的谁也猜不透。但是我认为无非是两方面嘛，一方面通过这种高压封锁，那么让委内瑞拉怎么样呢？内部崩溃。你说马杜罗玩没玩毒品？往美国卖毒品了吗？绝对卖了，这个是绝对的。在拉美这一片就没有不弄毒品的。你像他挨着的哥伦比亚，那真是美国的供毒大户啊，那是。你像委内瑞拉，他们两个就挨着。委内瑞拉那么穷，对不对？没有什么来钱的门路，毒品现成的渠道什么的市场都有，他怎么可能不动这个心思呢？所以委内瑞拉像以官方的形式弄毒品往美国卖，这个是绝对可能的。现在美国对他的这种封锁，首先会让他的财政快速的恶化，因为马杜罗现在搞这种活动，对不对？说弄了450万民兵，委内瑞拉老百姓好像也挺什么的，都上街闹腾去了，这都是要花钱的。一方面现在这种围堵让他没有了经济的来源，另一方面他来回那么折腾，很花钱的，这个他会维持不下去的。时间长一点，有可能直接他就内爆了，这是非常非常有可能的。那有可能是想通过这种方式把马杜罗他们样的给推翻了啊，这是非常有可能的，这是一方面。那另一方面呢，可能通过这种极限施压来逼马杜罗妥协，因为他们两个对不对，矛盾点很多的嘛，可以让马杜罗妥协的地方很多很多的，用这种方式来逼马杜罗妥协，这也是非常有可能的。